就是趣味兼老这嘛是一个趣味画面。宜兰有200多年历史的习俗，叫做磅甕炸新娘，也就是讲摕炮啊炸这个新婚的翁某。原来听讲较早呢，因为烦恼讲新娘会有这个狐狸加护身，所以讲伫娶亲的时会放炮啊甲赶。同款的宜兰嘛有一场这个翁某2人2块活动，有真侪人报名。 炮仔声被标叫原来是有人咧办喜事，规条街真闹热。不过这个炮仔就爱一路放，连到厅堂嘛要继续用炮仔洗礼。还蛮可怕的，很可怕。 虽然淡薄可怕，但是这款婚礼是真特别的。这是宜兰有200多栋历史的磅甕炸新娘的活动。传说过去因为担心新娘会有狐狸加护身，所以迎娶时阵爱放炮仔驱邪。演变到即马已经是在地特殊的文化，希望会当炸出满满的幸福。不过讲到要安怎幸福美满的，现场也阁有这2人2块的活动。 每一步拢爱行甲真小心，若要得名咧，都要配合甲真好势。趣味啦，网络报名啦，安尼增加夫妻感情。哎，对。有参赛队伍行几步就跋倒啊，不过嘛有人无简单，总算行到终点，现场非常趣味，嘛互元宵的假期增加甜蜜的气氛。